会很有冲击吧。所以依照他们的讲法，就会觉得说，啊，既然你这个燃煤、燃油跟燃气对于这个环境的冲击是比较大，所以你要缴的这个再生能源发展基金的费率当然就会比较高一点，这样子。好，好，各位请看一下，那这个基金它的用途是什么？好，请看一下那个第4项，它总共有4款。第一个就是再生能源电价的补贴，好，还有再生能源设备的补贴，还有再生能源示范补助跟推广利用，哈，还有其他相关的用途，这样子。这个就是当你这些使用非再生能源的这个原料去发电所缴的这个基金，它的用途在法律上面已经有规定是这样子。好，那重点是最后一项，就是第5项，请各位看一下，他说电业还有设置自用发电设备达一定装置容量以上者，依照第1项规定缴交基金的费用，或者是向其他来源购入电能中已经含有缴交基金的费用，经报请中央主管机关核定之后，得附加于售电价格之上。懂这意思吗？各位可以理解这句话吗？简单白话讲就是说，我今天假设我是火力发电，因为我们现在有9家的 IPP 就是所谓的民营电厂。好，那9家民营电厂呢，它都是用这个火力或者是天然气去发电。好，那它一定依照这一条的规定，它就是要缴这个再生能源发展基金嘛，对不对？那缴再生能源发展基金对它来讲，对它的发电成本来讲，那是一个额外支出的一个成本嘛，对不对？那你这个时候要怎么办？依照他讲的就是你可以把它经过中央主管机关核定之后，你可以把它附加到售电价格里面。所以同样的台电也可以，但是要件是什么？要件是它必须要经过中央主管机关核定。好，那我先跟各位解释一下，你如果有在关注这个电业法修正的话，大概从1990年代中期之后，这个经济部它陆续开放了这个总共9家的这个民营电厂投入去发电。好，那我刚是不是有跟各位讲，就是整个电力市场结构有分成发电、输配电跟这个售电嘛，对不对？输配电没有开放，售电也没有开放。各位你去思考，你现在跟谁去买电？就只有一家嘛，你只有跟台电买电嘛，对不对？你会不会直接去跟那9家 IPP 的那个民营电厂去买电？不会啊，经济部也不允许他们直接卖电给电力的用户。所以这种逻辑很奇怪，他就跟你讲说，我现在开放了9家进入到发电市场去，让他们去进行竞争，然后告诉你说，所以我在发电这一端呢，我已经自由化。你会觉得很好笑吗？他告诉你说，发电这个部分已经自由化，可是呢，他们所发的电只能够卖给一个人，叫做台电。然后告诉你说，我们已经开放了这个发电市场，没有啊，根本没有开放。所谓依照经济学或者是法律学上面所谓的市场开放应该是怎么样？我要向谁买电，我要向谁卖电，那我可以自己去决定嘛。可是现在没有啊，现在就只有说我允许民间进入到这个发电市场去嘛，对不对？但是你所发的电，你就只能够卖给台电嘛，就只能卖给台电这样，然后再由台电怎么样，再转卖给终端的消费者。这样可以理解吗？好，所以不管怎么样呢，在这边就依照第5项的话，它就会怎么样？它就会说，你只要经过中央主管机关核定之后，你就可以把你原本所缴的这个缴这个再生能源发展基金所多出来这个成本，把它转嫁到电费里面去。各位这样可以理解吗？请问你们觉得我们现在电费里面有这个吗？电费里面有这个？这边有点好笑，你看一下，他说要报请中央主管机关核定后，好，就是说有一种可能性，就是我已经缴了一笔这个再生能源发展基金，我想要把它转嫁到电价里面去。这个时候有一个要件是中央主管机关要核定，所谓的核定就是说我允许你把它转嫁到这个电费里面去。再生能源发展条例是2009年开始实施的，好，所以2009年实施之后，这一条是不是就开始适用？那些这个
IDP 业者或者是台电，他只要他所发的这个电不是使用再生能源的话，他依照这一条的规定，他就必须要怎么样？要缴那个再生能源发展基金嘛，对不对？好，然后你想啊，这些人他一定会讲说，那我当然希望怎么样？因为有这一条的规定，所以我当然希望立刻把它转嫁到这个电价里面去嘛，不然我多出来的成本我要怎么吸收？对不对？好，所以他们就去申请这个经济部能源局核定。能源局一开始有没有核定？能源局一开始都没有核定。理由是什么？理由是告诉你说，抱歉，因为我们有一个叫做这个再生能源发展基金的这个什么转嫁的一个办法没有制定好，还没有制定，所以不能够核定，有这意思吗？那好像到这个2、3年前呢，他们又再去申请，那经济部能源局说不行，因为这个电价，你去回想一下，大概是在马英九第2任之后，谈到电价都是非常的敏感，对不对？那你觉得在那个时候，能源局会再说 ，OK， 我允许让你把这个多出来的成本把它附加到电费里面去吗？绝对不可能。所以那时候都怎么样？都一直不让他们把这个附加到电费里面去。那你说他们要缴这个基金啊，那多出来怎么办？你就自己去吸收啊。好，那我刚问各位的，那以台电来讲，我们的现在的电价里面有没有这个再生能源的这个附加费？其实是有的。我先给大家看这个，等一下再慢慢的跟大家讲。来，请各位你看一下这个，这个是在去年2月的时候新版的电价公式他说每度电平均电价呢是燃料加上税捐跟规费，加上合理的利润，加上折旧跟利息加上这个用人费用、维护费用跟其他营业费用，然后减掉这个收入，然后除以这个售电的度数。那其中呢，在税捐跟规费这边呢，它就已经有把再生能源发展基金的这个把它加进去。新版的电价公式里面呢，就表示怎么样？它一定要把它加进去。那依照这个规定呢，这个新版的这个电价费率的计算公式呢，当时立法院有做一个决议，就是它只能够适用2年。那2年之后，也就是因为它是去年通过的嘛，所以2年就是到明年的时候，它又必须要重新再去检讨一次这个。可是因为你真的你去思考一下，你在用电的时候，你有感受到说，你用电的这个费用会因为我们在推广再生能源而有大幅的提升吗？没有嘛，对不对？你不会觉得嘛，对不对？可是，请各位你去回想一下我刚所讲，德国的再生能源附加费从原本来3点多欧分，过了2年之后已经提高到6点多欧分。你觉得对他们来讲有没有非常显著的一个增加？对他们来讲是有非常显著的增加，可是对我们来讲是没有很显著的增加。为什么？因为我们一切都是用控管。对于一个执政者来讲，他绝对不允许在他任内突然出现那种，除了那个2008年突然莫名其妙油电双涨那种突然之间涨得很大之外，一般来讲，执政者不敢去碰这个所谓的烫手山芋，因为你只要去把这个把它全部弄进去之后，不要说在野党骂你，你自己内部的人都没聊啊。所以现在最大的问题就是说。但我们现在都会有一个共识嘛，发展再生能源是很重要，对不对？可是你再去问一下你的亲朋好友，如果说为了发展再生能源，你的电每个月要多100块，你愿不愿意？你愿不愿意？这就是一个很现实的问题啊。像刚刚你提到的这个电业自由化之后，现在在吵的一个问题，那电价会不会上涨？对不对？电价上涨的可能性大概依照一些 NGO 的这个说法，大概上涨的可能性是高达99%以上，上涨高达99%，有可能会涨，就不是说有可能，是绝对有可能会涨。这个时候你要怎么办？因为发展再生能源它就是需要钱嘛，
那所以我在这边呢，只是简单的跟大家讲一下说，我们现在发展再生能源的时候呢，会有这些问题。这个部分这个是我刚刚所讲的那个，我们现在再生能源发展基金它收支的办法，请各位看一下这边因为现在主要是台电嘛，对不对？好，那台电的部分，请看一下。如果说他发的呢，我用这样子比，OK 吗？好，你可以看一下这边只要是你非再生能源的发电，还有民营电厂的话，那你都要依照这个条例的规定，要缴交这个基金，对不对？然后还有一定装置容量以上的话，你也必须要缴交基金。那这个基金呢，它的用途就是怎么样，来作为电价的补贴，对不对？好，那电价的补贴我刚刚是不是有讲，就是你要台电去依照这个法定的趸购费率去跟那些再生能源去买电的话，台电不可能说我这些完全都怎么样，都是我自己吸收嘛。所以这个基金就是拿来作为什么？作为那个趸购费率的补贴之用。所以在这边其实也不是说帮台电讲话，因为依照这个条例的规定，你如果不了解这样的一个结构的话，你会觉得说，台电在这边花钱，然后又从这边在这边花钱，然后又从这边拿到钱，如果有这样的一个错觉，懂这意思吗？就是我再讲一次就是台电在这边是不是它依照它如果发电是非再生能源的话，它是不是要缴交钱到基金这边来，对不对？好，它这边缴了一笔钱，对不对？可是呢，依照这个再生能源发展条例的规定，因为它要付给这个再生能源发电设备的设置者，要依照那个法定趸购费率去跟他买电，对不对？你买多少电，这个时候呢，基金就会补贴给你，对吧？那这个时候有人就讲说，怎么样？你台电一方面拿钱出来，然后一方面又从这边又拿钱进来，那这样有意义吗？就会有一些团体就会做这样的一个攻击。好，那当然这边你可以去批判说这样的一个方式是不是妥当的不管怎么样，但是它毕竟反映的一个事实就是，你要去发展再生能源，你一定会有一个多的成本出来。那这个多的成本要由谁去负担嘛？对不对？那为什么现在在这边你会要求台电去缴基金，然后在这边他去跟再生能源买电的时候，你又要补贴给他？为什么会有这样的一个情形？最主要的原因就是因为我们现在就只有一家台电我们现在就只有一家台电你如果说将来这个售电这边你已经开放了，除了台电之外，还有很多其他不同的这个时候，那当然你就会看到说，会把这个基金拿来去补贴给其他去跟那个再生能源买电的那个业者嘛，对不对？但是因为我们现在现况之下就只有一家台电，所以你当然就会出现这种情形。这样可以理解吗？好，那它这样的一个结构之后呢，其实原则上各位你可以看一下民营电业者呢，他都会怎么样？他所有发的电都会到台电的这个电力网这边来，然后呢，再生能源发电这边呢，他就会把电卖给台电的这个电力网，其实就是台电嘛那台电呢，最后再把他所买来的这些电跟他自己所发的这个电呢，送到消费者这边来。这个就是我们现在的整个市场的结构就是这样。那刚刚有提到，你如果有关注新闻的话，在上个礼拜，就是26号、27号的时候，经济部能源局它有开了2次的公听会。那个公听会呢，它的用途是什么？它的用意是什么？它的用意就是它要去检讨。因为民进党上台之后现在要蔡英文的有一个政策，除了转型正义之外它有列了很多优先法案其中一项优先法案就是所谓的电业自由化。那电业自由化必然就会涉及到这个电业法的修法。那电业法的修法呢，其实在去年7月的时候，去年的行政院呢就已经有送一次到立法院，最新的去年的时候，那现在呢又有新的出来。那这个修法的幅度呢，相较于过去，其实电业法的修正已经送了好几个不同的版本了。那这一次送的呢，其实它送的它的这个修改的幅度非常的大。我先讲一个哪里的幅度最大呢？就是
在去年7月行政院所送的那个版本呢，它要求台电要分拆成不同的公司，分拆成比如说再生能源的这个公司，然后还有分这个所谓的售电的公司这样子，要把原本的一家台电就是，你可以这样理解，我们现在有一个台电，然后它里面有不同的部门，对不对？那可是这不同的部门呢，全部都是属于台电。可是依照去年的电业法呢，他就说 ，OK， 你台电里面有再生能源的部门，这个时候你就要独立成为一家公司。好，那你卖电的这个部门呢，你就要独立成为一家公司，好，就不再属于台电底下。那依照去年呢，他说7年内要完成，7年内要完成，然后必要的时候呢，可以延长2年，所以总共是9年内要完成。所以去年这个草案提出来的时候呢，就一直被攻击，就说，等到9年，那电力自由化根本就是喊假的。那今年这个有缩短，他说他有分成2个阶段，第一个阶段要在1年半内就要完成，就是你要拆，你就要先完成，然后第2个阶段要在6年，最长的要在6年之内完成。好，所以相较于去年的版本的话，其实它的那个时程是非常快。我在这边因为时间的关系，我没有去找那个资料啦但是我这边呢就借用那个能源局他们自己在网络上面的这个资料，然后来跟大家做一下说明。你可以看一下说他这样的一个说法你能不能够接受？好，请看一下我们现在电力市场面临到的问题就像我刚刚所讲的，对不对？台电公司独买嘛，对不对？即便你有不同的这个民间的发电业者，或者是你自己有去设置的这个再生能源发电设备，你最后你所发的电都要卖回给台电嘛，然后台电呢再卖到这个最终端的电力消费者里面去，好，那它现在呢，现在就是现行的电力市场架构大概就是这样台电自己发的电跟这个其他的全部都要卖回去给台电，然后再由台电呢卖给这个用户这样，然后费率呢就会受到管制嘛，所以你会发现说，如果这个台电它电价要涨的话，它一定要经过立法院这一关，立法院要去审它的这个电价公式，立法院的电价公式觉得 OK 了之后，然后它才可以依照这个电价公式去涨。所以你会发现说，我们的这个电费呢，其实是在一个高度控管的这样的一个情形之下。好，那它未来呢，它要变成这样。所以你可以看得懂这一张图吗？它这个可以全屏幕吗？没关系，我先这样好了。所以你可以看得懂这一张图，这是它现在规划的情形是这样就是新版的电业法的话，它规划的是这样。好，各位可以理解吗？钟明看不太懂，对不对？好了，其实大概是这样子你看一下它现在把用户呢分成2类。第一类是所谓的这种一般用户，一般用户里面又可以分成费率不受管制跟费率受管制的这2个。那另外还有呢，就是所谓的具有购电选择权的用户，具有购电选择权的用户就是费率不受管制。那依照台电的这个修法的经济部的这个修法的说帖就是具有购电选择权的用户它要逐步开放，所以第一阶段开放的是那个特高电压的用户。通常都是那个大的工业用电这样。那你看一下它开放之后它大概会有几种可能。第一个就是发电业，发电业会怎么样呢？它有几种可能性。第一个，它直接供应
这个电能给用电户，发电业直接供应电能给用电户，这样可以理解吗？所以就会变怎么样呢？就会变成怎么样？比如说，我现在是一个民间发电业者，对不对？好，那可能我的这个地理位置刚好旁边可能有工业区，好，那我就直接拉一条电线过去，我就不用再经过台电的输配网，我就直接供应过去。哦，这个叫做直供了，好，直接供应给他。所以再生能源发电业也可以，它可以直供，好，或者是第二种可能性是怎样呢？发电业发完电之后，它经由这个电力网公司去帮他代输，对吧？代替他去把他所发的电呢输配给终端的消费者。这样可以理解吗？好，那第三种呢，就是发电业，它把所发的电能透由电力网呢送给一般的售电业，然后再由售电业呢去卖给最终端的用户。所以有这几种不同的可能。第一种就是直供，我发电之后我就直接供应给跟我有签约的那个用电户这样子。那这个时候呢，我不会经过这个台电的，或者是未来的这个电力网公司的这样的一个输配电网，不会经过那边的。第二种就是我发电完之后，好，我还是必须要请这个未来的这个电力网公司去帮我输配我所发的这个电给我的这个终端的消费者。好，那第三种呢是，我发电之后，然后呢，我是卖给一般售电业。懂这一段啊？我是卖给一般的售电业，然后我要怎么样把我的电送给这个一般的售电业呢？是透由这个电力网公司去帮我把它送给一般的售电业，然后一般的售电业呢再自己去找，他要卖给谁？这个是未来的这几种情形是这样子。你觉得这样子 OK 吗？这个你如果要电力自由化的话，这就是很多国家会采取的电力自由化的市场结构，大概就是这样子。你懂我意思吗？这个直接供电是现在他们台电工会出来反对的原因。台电工会那个出来反对原因哈，但是那个部分我不是很清楚了哈。那因为台电依照这个新版的电业法的规定哈，它是要被拆为4个不同的东西。好，那可能他们会觉得说，你这个新版的这个电业法呢，你在修法的过程当中，你也没有跟台电工会没有去争取他们的意见。其实他们应该是怕说他们的一些既有的福利会因为这样的一个电业法整个电力市场自由化之后而受到影响。好，那你的问题呢，刚好这个。在这边了哈，刚好这个我必须要再强调一次，因为这个是能源局他自己的这个简报的资料，我只把它拿来跟大家做说明啊。他说厂网分离哦，只是要求台电将竞争性的发电部门跟独占性的输配电部门分离，并没有涉及到台电公司的发电部门的转卖或者是民营化。好，所以你看，他其实会特别去强调说。这个修法是没有涉及到民营化，好，那员工的权益呢是不会受到影响，好，那未来大概就是这样了，因为你如果说哈，你的电业市场要自由化的话，会有一个很大的关键，所以你知道是哪个关键吗？我们回到刚刚这张图好了，你觉得在这个电业市场自由化里面哈，你觉得关键是什么？输配电网，对不对？因为毕竟你要直供的那个都是很少数嘛，绝大部分都还是会透由输配电网去进行电力的这个交易啊。对啊，就是所谓的最后一里路嘛，对不对？为什么？因为这个在学理上面叫做自然独占，自然独占。好，你如果说要一个经济市场要把它自由化的话，你这个具有自然独占性质的这个输配电
你要怎么样？你要去严格的去管制它，不然的话可能会有什么情形呢？可能会说，假设这个电力网它还是由某一个公司去独占的话，那会变成怎么样？啊，你今天你要叫我帮你输电，对不对？我可能会告诉你，好啊，你的条件跟我对于其他公司的条件是不一样的，或者是你叫我帮你输配电，对不对？我刻意给你比较高的费率，那你是不是输配电的时候，你要转卖的这个成本是不是就会提高？那这样就不利于什么？不利于电力市场自由化。为什么？因为所有的电都必须要进入到输配电网里面去啊，对吧？所以未来的话，就是说，它要去控管这个具有自然独占性质的这个输配电网，所以它把它怎么样？它把它改为是国营的，就是以后的输配电网是国营的，就是有国营的。好，那是不是由台电机？是不是这个名称是不是叫台电？这个我不知道。但是你可以看到刚刚的说法，就是那个发电台电的那个发电跟那个售电那个部分都要分出去，就是它不能够原则上不能够再去兼营这个输配电网的这个部分，不然的话，我自己发的电我当然是优先去输配我自己的电啊，这样对于其他的发电业者来讲会怎么样？当然是不公平的。这样可以理解吗？好，所以这个大概是假设这个这个法案真的这样修过的话，可能未来的5、6年之内你就可以看到大概是这样的一个情形。那对于这个一般用户来讲的话呢，短期之内你还不会看到所谓的这个最终端的这个部分有什么自由化。为什么？因为他讲的，他要先开放的是那个超高电压的用户，他可以自己去选择说，他是要向发电业直接去买电，还是要去向这个输配电业去买电，或者是向这个售电业去买电，这个只有优先开放那个部分。那依照这个草案，他是说要等到整个市场结构已经 OK 了之后，他再逐步的去开放到最后终端的消费者全部都可以自由的去决定要跟谁去买电。那其实整个电力市场自由化最完整的，当然就是最终端的一般的消费者，他可以自己去决定说，他要跟哪一家的这个供电商去买电，然后他如果觉得不满意的时候，他可以随时的去更换电，这样就好像我们在买手机能耗那种情形是一样的道理这样子。那如果说你最后全部都开放的话，那就会比如说像德国好。每一家不同的这个供电商呢，它就可以开始会推出不同的这个资费的方案，对不对？比如说你可能你家里面白天都没有用到电，对不对？那它就推出一个适合你用电的这样的一个方案，啊，或者是你比较偏好再生能源的话，它就推出适合再生能源、比较支持再生能源理念的这样的一个资费的方案，它就会有这样不同的情形出现。可是我必须要跟各位讲，我个人的看法，这未来10年之内都还不太可能。未来10年之内应该都还不太可能，因为整个电业市场自由化它是一步一步来。以德国来讲，德国在1996年的时候，它因为受到欧盟的影响，然后它开始慢慢的电力市场自由化，它几乎要到2005年之后，它才可以说整个都已经完全自由化，所以差不多也是10年左右。所以你说哦，不可能说我今天因为提出了一个电业法的修正之后，然后立刻就看到电力市场自由化，然后我就明天说我今天不爽，台电我要去换另外一家，不可能。在短期之内，那个我个人觉得说都还不太可能。好，大概是这样的一个情形。那简单的跟各位介绍到这边，我不知道各位有没有什么问题，或者是想要了解这样子。一个是那个这样的话，那个不同厂商供电的话，它的调度就是现在是台电。他们会另外成立一个电力调度中心。那个电力调度中心的话，我记得后面应该有。好，这边会有一个它会有一个电力调度中心的，然后要依照这个电力调度中心的去进行这个电力的调度。是这样的一个情形。如果我是一般用户，或者我是大的用户，那我就选择 A、B、C、D 厂商嘛，那都输配电是国营的嘛，那我怎么？因为也都有调度啊，我也不晓得后面 A、B、C、D 的它的那个，比如说它维护的怎么样啊，或者说它的那个发电，因为反正它
就其他电力补过来，所以我不晓得它的发电品质怎么样。你觉得你从小到大，你会觉得说，哎，今天的电的品质不好吗？今天电的品质不好。我们在用电的时候，你会看到有电的品质的问题吗？有。有什么？比如说那个，其实它如果传输就过高的话，是电压是容易。没有，我你所谓电的品质到底是什么？你比如说，今天这个 A 厂商电的品质不太好，所以我要换 B 厂商。你在通话，你在讲手机的时候，就觉得说某一家的这个手机通话品质不太好，对不对？所以我要换另外一家的这个通话品质。可是我觉得说，今天这个电不太强哦，所以我要换另外一家。你会有这样的一个东西。通常是跳电的，对，通常是跳电嘛，对不对？跳电跟电的品质那个是没有关系的。我讲的就是跳电的。跳电的话，那个时候呢，就会变成是什么？是发电业者跟输配电网业者之间，他们彼此要去解决的问题。这个不会是终端消费者要去 care 的问题。你懂我意思吗？就是我今天，比如说我跟你签的电，你要直供给我的话，或者是你要透有这个电力网代数给我的话，反正你就是要保障我能够一直用到电就对了。至于说这中间你要怎么样去跟这个输配电网业者去瞧，或者是他们之间关于这个电力的调度怎么样，那个不是终端消费者要去解决的问题。我是意思是说有5家厂商可以选啊。对。那我是大用户，我几万千瓦这样子。可是我工厂里一跳，我就损失很多啊。对。但是这个责任在我选的时候，那输配电跟发电业者就在argue说是哪一边有问题。通常这个以德国来讲他就跟你讲说，它会有一个所谓的备载用电。当突然发生所谓的紧急供电不足的情况之下，这个时候调度中心它可以立刻再调度其他的电来供应这样子。对，我的意思就是这样子。所以这个时候通常就是电力调度中心的一个角色要怎么样去达到这样的一个情形。那我收到账单的时候会知道说，因为 A 公司跳了几次电嘛。这个通常都要去看说你最后，因为这个还会再涉及到具体上面要怎么样去规范的一个问题啊。如果说你是这种工业用户的话，对不对？那跳电来讲，当然对你来讲是怎么样？那个是非常明显的感受嘛，对不对？那各位你去思考一个问题，就是现在台电它对于一般用户跟对于工业用户的那个契约的规范内容是不一样的。你懂我意思吗？所以说他在规范这个部分的时候，他本来就会去分开规范。说你可能必须要持续的供应我这个情况。那如果是一般民生用电的话，可能它对于那种几分钟以内的那个跳电，可能对民生用电来讲影响不是那么的大。那可能在契约里面就不会有这样的一个显现出来。我的意思就是说，因为电它不会有品质好或者是不好的问题，它只有有跟没有，有跟没有，然后还有什么那个电压高低不同的问题而已。各位可以理解吗？所以，我前一阵子看到一个报道，我觉得蛮有趣的啦。什么报道？各位你可以去看一下 Google 现在不是说它要在台湾设那个，在彰化那边设一个中心嘛，对不对？然后对饲料中心，然后他说他要去买那个台湾的那个绿电嘛，对不对？然后我不知道那个报道的内容是真的还是假的啦，但是他就说他觉得台湾的绿电不够绿。他说他觉得台湾的绿电不够绿。然后那个报道里面就是说，因为现在台湾的绿电呢，就是再生能源发电完之后呢，都会输入到同一套的输配电的系统里面去，所以你根本分不清楚来说，这个用电的来源呢，到底是再生能源发的电呢，还是一般石化燃料发的电？我看了，我觉得这真的是 Google 讲出来的话吗？因为全世界没有说为了再生能源再另外去造一个所谓的输配电的这种情形出来啊。你所有的这个发电，最后一定都是，除非你就是直供嘛，不然最后一定都是到同一套的这个输配电里面去啊。为什么？因为从经济学的观点，你不可能要求输配电业者今天再去拉一条这个输配电出来嘛，这对他来讲，那个成本是非常大的啊。各位理解我对？如果讲可能是说，我们再生能源占全国发电的比例。没有，他的那个报道里面就讲说，因为我们现在全部都是再生能源发电完之后，都进入到同一套输配电体系里面去，
所以他分不清楚说这个到底是绿电还是石化燃料的发电。我看到我就觉得说，这真正是 Google 讲的，是记者误导了 Google 的说法。因为就像我刚刚讲的，这个你只要电发出来之后，它的品质基本上就是一样，差别只是在于什么？它的成本的高低而已。可能你用再生能源发的电，你的成本当然就比较高，但是你发出来的电的那个品质是一样的，跟你用石化燃料发的电的出来的那个品质是一样的，不会有所谓的品质好的电跟品质不好的电啊。还是你们各位觉得说有那种品质好的电跟品质不好的电？应该没有吧？对不对？那全世界通常依照我的理解都是，它就是进入到同一套输配电系统里面去输配电的，它不可能再为了这个然后再去拉一条输配电这个系统出来，对吧？所以我的意思是说，在这种情况之下的话，你的问题基本上不太对未来这个电业自由化之后不太会有什么样的一个问题，因为那个时候就是看。这个工业用户他要去跟，假设说他自己去选择，对不对？要去跟某一家的这个售电业或者是某一家的发电业去签约，然后请他职工或者是这个转工的话，那他们彼此之间契约里面就会有约定说，当有发生跳电或者怎么样的时候，这个时候这个赔偿应该要怎么样去解决这个问题这样子。那不知道各位有没有什么？